对，原本要放到9点，但是呢，有一样我觉得平常哦，我请问这4位 Wonder Boy 穿西装来，感觉不够轻松，不够亲民，是不是要小小的惩罚一下？完了，穿西装太严肃，太严肃，老婆都没有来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关系，